Action。大家好，我是资深教练李渊如。我的高尔夫生涯从我10岁开始，一直到今天26岁，我从事这个行业已经有16年的时间了。从小到大的时间里面呢，我更多的是以一位球员的身份了解这个运动。直到我23、24岁的时候，我决定换一个身份，作为一位专业教练去帮助到更多的高尔夫爱好者，从新的角度去看待高尔夫。我觉得作为职业球员的话，我更多的是在以一个执行者的身份去完成这项运动。我不会过多的思考挥杆是什么，是选择，相信我教练给我们一个磨合期，听他的话我就能打好球。但是呢，在我尝试做教学之后，尤其是在借助到我们 GolfTech OptiMotion 这个设备之后，我发现这个教学中间的这个复杂程度是完全跟我当初想的不一样。就对于我以前的经历来讲呢，我也去有很多个低潮期。那我去换一个新的教练，我去尝试一个新的挥杆，可能只是一个引杆的调整，但它会让我的整个挥杆也完全变。那我的球路会从一个我比较熟悉的球路变成陌生的球路，甚至触球质感有不一样的这个感受。我也非常了解业余选手们、爱好者们，他们在去做一点改动的时候为什么那么难。但我还是希望大家能够有一个正确学高尔夫的观念，用正确的挥杆打球一定是可以帮助大家更好的提升。我是在沙河之前还有在别的室内高尔夫做教学，我教给我学生的挥杆呢看起来会很合理，会比较快速的入门吧。但是呢，我在中间会发现有个瓶颈期，这时候我就引发了我的思考。当时就那个阶段我就非常想要去学习，但是没有很好的学习方向。就在这个时候，我在搜索高尔夫球馆的时候，我做了高尔夫。当时其实也是因为我们上一位经理林教练，林教练是一位很优秀的球员嘛，他以前打的挺帅的。大家好，我是高配资深教练李玉平。我当时在思考，为什么一个优秀的教练会在一个室内高尔夫？那这个室内高尔夫到底有什么魅力，能让一个曾经打奥运的选手能够在这里上班、上进？而且我相信我的努力也会尽我所能去进，是吧？像很多教练，我们在室外上课有个拍慢动作啊、定化线什么的。但是很有意思的点就在于说，他这个关节无限测量。当我第一次接触高尔夫的时候，我确实还是有震惊到啊。对，我也当时就理解了为什么有一个那么优秀的美巡赛退役的选手会愿意在这里教学。就我们可以看到呢，他这个数据我们今天不会详细讲，我只是大概给大家感受一下。在我打球的每一杆里面，我们都可以看到很多数字在跳，它可能会变色，可能不会。然后呢，我的挥杆说实话是来到高尔夫之后，我借助 OptiMotion 这个技术帮自己调整到一个比较满意的状态。所以说我通过这个数据的体现，让我更了解我的身体在哪个位置，它哪个位置在做哪件事情。比如说我的胯它到底怎么动的，我的肩膀倾斜它到底怎么做的，它会让一个抽象的东西变得具体化。我们知道这个运动很抽象，每个人教你打球都会有啊，你要感觉你的手往慢一点，你要感觉你多转一点，但是因为太抽象了，我们捕捉不到。而你不能只听教练的，你要有一个明确自己的感受才能重复到这个位置。所以说 OptiMotion 这个数据就可以完美的帮助到我们。同时我们上课的过程中还会有对比，对吧？我们知道有一些选手啊，他为什么会这么上，他属于转得多的还是转得少的，在哪个阶段我比较匹配哪个选手的感觉，我应该追求哪种感觉，对吧？这个很清晰。他印象应该都非常深刻。我英文不好嘛，我只是仅限于高尔夫专业用词我可以，但是他那个追求培训相对而言那简直是论文啊。我记得能凑满200多页的 PPT。 我记得我培训的第一周我眼睛通红了，每天我就是在那坐着看着电脑，眼睛一直看，一直在拍照翻译啊，然后听啊，然后写笔记啊，非常非常复杂的内容。然后我那周说不定很实际的。但是因为它是一个标准的筛选，要告诉你这个到底要怎么做。但是说实话，在这个中间他给了一个模板之后，我们会延伸出自己更多想法，对吧？再加上我们教练的实操， GTU 是一个最低的对教练的保障，他告诉你一个明确的方向，你应该怎么去更好的、更快速的帮到你的学员们。我很珍惜这份学习。我觉得我非常尊重这个工作的环境、这个品牌，还有这边上班的每位同事们。球员是球员，教练是教练，一定有教得好的职业，但是一定有职业的味道。真正让我印象深刻的就是我在第一家公司，我去云山高尔夫球会，还有带了我的小朋友，天色已经晚了，在傍晚，在那个18度里啊，在他们看等他们回来，就那一瞬间，我仿佛看到了我10多年前我妈妈在那里等我一样。我当时就是像一个钟敲响一样，他就让我感觉到这是一个传承。那既然我有我的梦想，我没有实现，我为什么不能去认认真真的做一个更好的教练，把我毕生所学去教给每一位学员？这球员我很喜欢泰勒，我曾经是见过他2次，还有一次有幸他打了一个洞。他的那个光板简直了，那一次还是 Nike 的活动，他来了中国，我记得很清楚，在奥华沙堡第18洞，他坐在开球台那个棚子里，我们打完比赛，冠军有资格跟他打球。我走过去的时候，哇，真的可怕！他那个就感觉整个人坐在那儿，旁边都是光。我真的不追星吗？我就说我一生都不追了。但是那个印象给我太冲击太大了。我第二次见泰勒是在他已经比较落魄的时候，
在凤凰城有一场凤凰城拍卖赛，我看到 Tiger 的气场完全变了，他变得很优雅。不同阶段的 Tiger 给人不同阶段的吸引力吧，我觉得他能成为时代巨星，能感觉到这个人对传奇。是的，我觉得我印象深刻的学员，或者能吸引我注意的学员呢，一定是非常执行力高的。我非常喜欢教这样的学员，我这是公平的，但是我对每一个人输出的知识、观点、给你的时间，包括很多人现在都可以找到我，把微信给我聊。但是呢，我肯定嘛，那你作为教练，就像曾经我的球员一样，那为什么我教练偏爱我呢？因为我哐哐哐每天打一千个球，因为我会对那种很刻苦的球员是非常的关注的。OK， 那么今天的自我介绍就到这里。好，如果大家在会干上有需要帮助的地方，欢迎来到高台来找到我，找到任何一位教练，找到我们，就算你找到了宝。我真不知道全中国还有哪里比我们高台更好。来，句号，不是感叹，谢干是不是超级烂？谢干为什么不好？ Golf Tech, the way to way better.